大家，我是穆迪，欢迎回老频道。今天分享我近期使用的几款美容仪，这几个用下来，我都觉得给我的皮肤发生了质的变化。主要来说一说我怎么让它们发挥到最大的作用的，还有我个人的使用心得是什么。射频是 Radio Frequency (RF)。射频的原理和微电流是不一样的。微电流主要作用在肌肉层，相当于给面部一个健身，做完之后有立竿见影的瘦脸效果，但它也就停留在那儿了，不能真正的帮你抗皱抗衰。射频就不同了，它是先破后立，它会让你的真皮层的胶原蛋白缩紧，通过源源不断的能量向真皮层加热，修复老化受损的细胞，所以松弛的皮肤看起来更加的紧致提拉。像我们熟知的医美热玛吉，其实就是用射频的原理，所以它在医学上，在大数据也好啊，临床实验上都是有一定的科学根据，可以抗皱抗衰的。先说第一个对新手友好的射频仪 ，Comper 康博大眼仔美容仪，看它的样子是不是很像大眼仔？Comper 康博这个公司呢，是中国专门的一个医疗器械公司。当时为了支持防疫工作，美国白宫曾大量购买他们家的额温计，就是测量体温的。所以他们公司整个产品全部都是很正规的美容仪器。它是有4种功能集于一身的 ：Mass 震动导入、RF 射频、LED 红光，还有 EMS 微电流。它是可以4个模式任意搭配，选3种都可以使用的，而且它是市面上唯一一个可以连 APP 的美容仪，它自己有一个 APP 是和这个美容仪它连接在一起的，手机一启动了，它也会启动，你就直接在手机上操作就好了。然后它也会有图片的演示，告诉你如何在每个区域按摩。所以我说对新手很友好嘛。如果你是一个小白，不知道怎么用的，或者你很懒，你也不用想着计时的问题，跟着 APP 操作就好了。到时候时间一到，仪器就停止操作了。还有一个优点是，你看它的探头很大嘛，这种环状的设计，它不像很多射频仪都是那种点状的，它环状的可以更加的贴肤，更加的快，做的时间很短就可以做完全脸。它和 Tripler 一样是需要插电源使用的，然后也要搭配他们自家的玻尿酸精华。我一般使用的时候是先打开 APP， 选好自己喜欢的模式，你也可以手动输入增加你喜欢的模式。比如说我最常使用的是 LED 加射频，我就手动输入这2个模式在一起，然后选好它的强度，选好时间，就可以跟着它一起操作了。那边开始之后，我会点4滴玻尿酸精华，这是他们家玻尿酸，很好用。点4滴在仪器上，然后就直接按摩打圈就 OK 了。真的是傻瓜式操作，你什么都不用想，按摩着它刷剧、看手机、看视频都 OK。你不用担心会被烫到，因为它有一个双温控恒温技术，可以保证你在表皮不烫伤的同时，让真皮层加热到适应的温度。我一般半边脸是用4分钟，然后左边边脸再用4分钟，额头用3分钟，颈部2边各用2分钟，所以一共是15分钟。注意要避开咽喉的部位。当中你可能玻尿酸会干掉，基本上一边4分钟之后还会再补4滴玻尿酸，随时保持那个机身是水润的，这样你才有导电嘛，这样才可以让皮肤加热的更加均匀。它整个操作就非常的小白，非常的新手友好。之后你也不用想着怎么清洁什么的，水一冲就 OK 了，仪器全部是防水的。玻尿酸嘛也很好冲洗，用水就 OK 啊，千万不要用酒精，因为探头很敏感，如果用酒精的话可能会腐蚀它的表面。我用了1周下来，明显感觉皮肤变得更加嫩了，然后痘印也有减少的趋势，这应该要归功于里面这个 LED 红光。红光我们都知道有缩小毛孔、嫩肤嘛，所以搭配上射频，它可以让你的抗皱的效果更上一层楼。总体来说，我很推荐给刚刚尝试美容仪的人。如果你不想又买 New Face 什么微电流啊、红光啊，还有大排灯啊，这些所有的仪器，你就想买一个搞定所有的话，首推它。
但如果你不是美容仪小白，你就想要一个专门的射频仪的话，可以选择 Tripolar 初普。我这款是最新版的，应该也不是最新的，算比较新的 VX 初普啊。跟其他美容仪相比，我觉得属于游戏界里面高阶玩家使用的。不是温度把控不好啊，就是它所谓的橙灯不亮。那我一会儿马上会告诉你们我自己的使用心得。先说 Tripolar 在射频仪的地位是毋庸置疑的，母公司是美国的 Luminous 光子嫩肤仪的鼻祖，他们家在以色列成立的公司，所以产品背书很强大。效果上来说呢，如果你使用得当，知道正确的使用方法，并且熟练的掌握之后，它是可以媲美你的医美热玛吉的。这款 VX 除了射频模式，还加入了一个 DMA 模式，利用微电流进入筋膜层，然后让肌肉收缩拉紧。它只能用于下颌线的，所以做完之后你会有一个瞬间 V 脸的感觉。当然，它这个模式啊是有一点痛苦的，电流还蛮强的，我觉得上脸会有一种刺刺的感觉。但我觉得我是受虐体质啊，我感觉扎多了好像还蛮爽的，没有不舒服，反而还挺习惯的了。下面说我的使用方法啊，我试用了一段时间下来，我觉得这是最好的，可以让你皮肤真正达到适应的真皮层温度的有效果的一个使用方法。首先定时，全脸用15分钟就好了。凝胶你要搭配它专用的凝胶，它专用的凝胶 Preparation Gel 专门是 Tripolar 自己家的。它这个凝胶啊，超级的黏，有点像蜂蜡蜜蜡的感觉，所以你不用太多的量，全脸黄豆粒大小就可以，千万不要涂多，涂多之后你的仪器会感受不到皮肤的升温那个温度。好，打开仪器，按一下是绿灯射频模式。使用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小范围的先慢慢的打圈，你等待温度的上升。你开始会觉得，哎，我怎么不太热啊？千万要耐心，慢慢的打圈，然后你会听见滴滴，橘灯亮起。这时候证明你的真皮层已经达到了适应的温度，你这个时候可以稍微再按摩2圈之后换下一个区域，然后重复刚才的动作，按摩按摩按摩，等到滴滴橘灯亮起。我开始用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个橙灯就是不亮，后来我发现你真的要慢慢的打圈，你不可以太快，升温升到我自己觉得啊，皮肤都有点烫了，这时候我才发现它橙灯亮起。操作的方向啊、步骤啊，其实没有什么关系，关键是你必须让每一个部位都达到真皮层适应的温度，也就是它橙灯亮的时候，你再去做这个部位。然后这一块我会留着用 DMA 模式。下颌线呢，我会每一边用2分钟就好了。我目前还没有做脖子，我对这个温度掌握还没有太好，我有点怕脖子会烫伤。然后额头也是同样的，你要小圈按摩，等橙灯亮起。15分钟结束之后呢，你一定要把凝胶洗掉，否则容易爆痘。因为那个胶真的有一点粘稠，尤其是油痘皮啊，我不建议你把它停留在脸上。我一般是用 Makeup Eraser Wipes， 就那个清水干洗的毛巾，或者是用温和洁面乳，像 Cetaphil 那个温和洁面乳。还有一个特别注意的地方是，洗的时候不可以用凉水，一定要用温热的水，保持你皮肤那个温热的感觉。如果你让表皮温度迅速的下降了，它会影响你真皮层的温度，你的效果就没有那么好了。我每次洗完脸，那个皮肤滑到我自己都难以置信，就嫩到不行，捏出水的那种。然后射频我觉得和红光仪都有这个祛痘的效果。我每次比如说长一个生理痘啊或者大痘啊，我用它们基本上第2天那个痘痘就小了一半。如果我不用的话，就正常护肤的话，那第2天那个痘痘可能还有越来越大的趋势。我觉得 Tripolar 如果你真的使用得当的话，它的效果是非常好的。关于版本的问题，那这款是 VX 嘛，我觉得如果你有 V 或者有 X 就是分别的，你都不用特意换到 VX。但如果你是普通的 Stop 的话，我还是建议你换成它，因为第一个它有 DMA 模式，针对下颌线呀、提拉紧致的效果更好。第二，它的按摩头很大，面积很大，不像 Stop 那种尖尖的很小，按摩起来更舒服，效果也更好。而且它上面这个温控头啊也不会太凸起，
你每次按摩的时候，你不会说感受到好像针扎一样，就整体使用感是很舒服、很滑顺的啊。所以我觉得 VX 还是值得投资的。如果你只有普通的版本的话，还是可以升级一下的。那射频仪是不可以每天使用的，基本上隔2天或者隔1天使用。那隔的这1天我用什么呢？我会用红光仪，也就是现在所谓的光子嫩肤仪。但近期用的 Current Body 他们家的这个我很喜欢，它是那种一片式的，可以看到吗？所以它贴肤很好，它不像我之前用那个 Dr. Dennis 那个，它是有凹凸的嘛。因为那个模具是已经成型的，所以有个地方你会照顾不到，尤其是像我脸比较大嘛，我下颌角的部位有的时候很难照到。红光仪和射频仪的搭配简直就是1+1大于2的效果，它会弥补你射频仪没有的这个功能，是让皮肤质感就肤质提升的这么一个效果。比如像嫩肤啊、祛痘啊、祛痘印啊，还有调节水油平衡。像因为我是油痘皮嘛，我经常T区出油很严重，用上它一阵子，你明显感觉白天你粉底都不脱妆了，就证明你的出油比原来少了很多。然后它也是近红外线和红外线的2种搭配，所以它同时解决了色素沉淀、痘印，还可以一定程度的淡化你的皱纹和细纹。什么凝胶都不用，连插电也不用插，它是充电的，有一个充电的电源，然后一打开开关，在脸上一照，10分钟自动关闭就搞定了。所谓懒人必备，躺着就可以变美的神器。那我一般是喜欢躺着用的啊，因为它有一个问题是，它这个鼻子的区域啊，我感觉有点压鼻子。我觉得躺着就不会出这种问题，因为它还是有一定重量的嘛。你躺着的话，它相当于把你的重量就平衡了，不会说都压在下半脸。然后还有一个很有趣的是，我发现这个红光跟我之前的红光仪相比，它没有那么刺眼。我有时候睁着眼刷手机也可以用它，也不会觉得眼睛不舒服。当然，我还是建议你闭上眼睛用，对眼睛更好一点。红光仪绝对是我最必不可少的。如果我真的懒了，我没有时间做其他的啊，我今天就是想直接去睡觉那种，我就直接带着它睡觉就好了。然后我今天说的这些所有的美容仪啊，记得用它们，你一定要多补水，给皮肤补水也好，平常多喝水，细胞才有充足的水分去修复。因为它们本质都是抗皱嫩肤嘛，所以你一定要有充足的水分，让胶原蛋白新生重组。好，那希望今天我的使用心得对大家有帮助。如果你想看某一个仪器的前后对比，或者更多测评的话，都可以在下方留言，也可以跟我一起分享一些你们喜欢的美容仪。不要忘记给这视频点赞哦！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。